好，来和大家说一下，我们家里面的冰箱有日味啊，怎么回事？我们家里面的冰箱有日味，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我们在这个冰箱里面呢储存的时候储存不当引起的。那首先第一件，我们在这个冰箱里面呢，千万不要去储存大葱，还有呢大蒜。如果我们在这个冰箱里面呢储存一些大葱、大蒜的时候，那我们的冰箱一打开门，日味就会特别大。大家看一下，就像我们这种大蒜，这种大蒜呢，千万不要放在我们的冰箱里面，放上之后呢，这个冰箱里面的日味就很难去除。还有呢，我们这个里面呢，不要放大葱，很多人在这个里面呢，乱七八糟的东西都放进去，导致我们的冰箱门子打开就有很大的日味。那第二点，我们在这个冰箱里面呢，放食物的时候呢，把这热食给它放冰之后再去放。不要我们的热食呢，温度还特别的高，还冒着热气，直接往冰箱里面放，这样呢，我们这个冰箱里面的日味也会特别的大。那第三件，我们这个冰箱里面一定要去检查一下，那它上面呢有个排水孔，大家看到没？这个排水孔它有没有堵塞？如果这个排水孔堵塞了，那我们冰箱里面的这些日物，还有冰箱里面的这些水珠呢，都无法排出去，导致我们冰箱里面呢就会有日味。那我们一定要保证它这个排水孔是畅通的。那最后一点，我们这个冰箱要近期呢给它做清理。我们很多人呢，这个冰箱从来都没有清理，冰箱它上面呢有很多这个污渍。等天我们把这个冰箱一定要给它呢去近期的清理一下，保证我们这个冰箱里面呢没有一些我们食品还有我们食物遗留出来的这些污渍，我们一定要把它呢擦干净，近期要清理，这样呢，我们这个冰箱不会有日味。冰箱有日味是很难避免的，但是呢，我们学会这几个方法之后呢，我们冰箱里面的日味就会有所缓解。希望呢对大家有所帮助。如果你家的冰箱日味特别重，那你可以发在评论区里面，我们一起来交流学习一下。感谢大家的观看。